你真的醉了，麦格里克。你知道我是多么的……你今天喝的确实太多了。卡西，我不能再喝了，麦格里克。我知道你喜欢我，但我爱上了奥斯伯格，我们。 祝福我。你们才认识几天，就这么爱他？爱情有时会出现奇迹。我的上帝啊！说行，卡西。不，卡西。不，卡西。不。 麦格里克，为我们祝福吧，我非常尊重你，像尊重我哥哥一样。祝你们幸福。谢谢。 我亲爱的，他怎么了？生意没做成就要回国了？ 他是好人。 Mr. Maglick， 为了搞清楚笔记本丢失的原因，我想你是能够理解的。我和 Mr. 林认识的早些，和其他的人是这次路过香港的时候才认识的。